你卖到是讲我唔知影你无要离婚行为，你想想我你的财产。妈，这个家一定要有你才会完整。你妈才是掌握财产的起码，李金龙永远都无可能原谅你的。我是不是要原谅伊咯？敢是你讲的准算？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拜一到拜五，按时八点，天之娇女。不然跟你笑就高兴，要创啥啦？因为我真正受过欢喜啊，足久无食到阮某煮的物件。妈，这是啥？你受伤啊？你若是袂当予我看到你的真心，我是要安怎把人来交予你啊？你敢袂当讲予我甲三号一届机会，来甲阮跳舞开哦？你有你的志气，我嘛不希望阮查某囝会受伤。这两项代志，无可能一点离过，你必须要做全了。李总裁交代何爱玲完成进程，我实在无应该阁甲人民见面啦。你甲伊龙哥哥定的时阵，你就应该知影，一个名不正言不顺的感情，你的囡仔本来就无可能有完整的家庭。我呀，你若是袂要查阮母仔，就规气规只甲我弄死。我不管啦。李金龙，我爱侬，我还你，我还你。是李哥收买东哥本地土产的司机大名字。要冲康五三万块。看起来，迄、那个司机陈明顺爱好我处理。我今日是等雷哥进行才来处理，时间一定会去王三河，还佫有当哥因找到人。若是明早真相，安尼雷哥会麻烦。你去联络迄个陈明顺约伊出来，这个代志由我来处理。你来伫遮？